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跟果燕大厨学做了一道老北京的夏日甜品西瓜露。首先，这个西瓜最好选购那种无籽西瓜，要不然西瓜籽有的你挑。琼籽用温水浸泡30分钟，泡软就可以了。再来用勺子把西瓜肉挖出来，装进料理机里，料理成西瓜汁，再倒出过筛，泡沫太多了要撇干净。准备一个奶锅，加入300毫升清水，把泡好的琼籽下锅，开中小火熬煮至琼籽完全融化，再倒入西瓜汁碗中拌匀，放冰箱冷藏至完全凝固。现在来熬一个薄荷糖汁，奶锅里加入200毫升清水，下入薄荷糖，一样开中小火熬至薄荷糖融化，再倒入碗中放凉，最好放冰箱冷藏，味道会更好。从冰箱取出凝固好的西瓜露，切成小块放入碗中，淋上薄荷糖汁拌匀就可以开吃了，入口即化，小饮品大智慧，尝一口让你透心凉，致敬老饭骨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